就这样子。我一笔我要画几批一支，你不要就一笔就有几条颜色的话呢，那就说一支的话要让它有了比较浓一点，有了那一支就淡一点。我都紅豆唔見咗嘅，唔知喎。都係嚟，飛咗隔離啊！你看到品种哈，我一边你看，我就这样子画3笔呢，这一笔1、2，好了，这边也是1、2，有时候这边再来1笔，你看1笔、2笔、3笔，就这样子去的哈。好，现在呢，我就开始我要画老杆了。下面这个有不有？我们最不会就是画老杆嫩杆。哦。OK， 老杆。好，老杆的时候呢，你看到，我这个就是老杆要从这里升上去，因为这个的话呢，这个是这样子过来了哈，你看这样子了，我就有，我这有一笔向那边，好。这个就开来。好，有些时候在这里。好，这个画鸟，这个杆点我可以从这个地方，我可以从这个地方下来一支杆，或者是把鸟画在这个地方，画了你再来穿杆，你就大概就是这些地方，你看，就再一个杆过来，这个鸟就是我协助大家画过那个杆那个鸟了啊，画的淡一点点。好，这是一只，好，你就画到这边，你要给它对起来，那你要画你这一个，好，你才去中间那一笔，中间那一笔你用大墨也可以，也有用大墨，也有用整色。比如说，你看我就用大墨了哈。一笔，这也是淡墨了哈，看，浓墨，好，它的翅膀在这个位置，1笔2笔。有一大红，这边哈，那这个你要，你看，如果这个是上去的，这一个呢，那么你就要矮一点了哈，啊，这个就矮一点点，啊，这个就是这个样子了。我今天用的这个是
是大红啊。好，看，我已经。太高了。而且左右边，一个左边一个右边。啊，这就把它，然后就加竹竿，又加上了这个杆。看，先把它一定要。好，现在你要画尾巴。叫车子也是麻烦。这个和江南的公主一样，很好嘛，把头抬起，根本不理那一只羊了，是吧？好，你看到没有？好，就这样咯。你可以点一指，也可以就干鸭子，你也不管它了。还比如说有这边不要叶子了。你想要也就要两指，任一指也可以了，哎，不然这些我那也没有点，是吧？那这个笔是粗大了一点点。好，我要把笔勾那个麦的位置。